希望今天的好天气能够给老唐带来好运。朋友自愿的板子到了，因为它这个板子的话，扭矩一直不降功率，所以等会给它插上试一试。它原装的板的话，你看，我们做动作啊，这样憋死了它都不上来。看转速啊，憋的要熄火的它都不上来。按理说啊，它要上扭矩啊。现在插上我们的板了，试试看。装上我们的板子，它这个问题依然存在。一做动作，扭矩拉得死死的，它就是不上升，转速降几百转它都不上升。那么屏幕前日历大神们，你们有没有遇见这种情况？麻烦您指点指点老唐。在此呢，老唐先说声感谢，谢谢大家。